对酒当歌，人生几何？譬如朝露，去日苦多。人怎么这么少？主上。做得好，只要给我看住夫人，重重有赏。谢谢主上。主上，主上当心。夫人，今天这么体贴，还知道来扶我。主上，我是碧香。碧香。主上。你不用怕，我不是来找你吵架的，我是。这酒真好喝。主上，你喝醉了。这张脸在哪儿见过？很久很久以前。回去吧，你的阎王还在等你。你吃醋了，原来你也会吃醋。哎，主上，碧香，你快去拿些醒酒药来。是夫人。你也会吃醋。起来。干什么？起来。来，去躺着。躺下。哎。原来你也会担心我。我也心疼你，我也不想把你关在这里，只可惜啊，我自己先被关起来了。我把我自己关在朝廷这个牢笼里，我跟你一样，做不了自己想做的，得不到自己想要的。我跟你一样是个囚徒，囚徒。这世上最遥远的距离，不是天涯海角，不是人鬼殊途，而是他站在你面前，你却不知道他是最爱你的人。心疼吗？会不会心疼我？你喝多了，赶紧躺下歇会儿吧。我跟你一样，做违心的事，说违心的话，被追着跑，永远都停不下来，看着自己的亲人一个个的倒下去。青素，我宁愿倒下去的是我，是我呀。你赶紧躺下吧。来，来。青素，恨我。要说恨，你的恨该比我多吧？等我，你一定要等我。
夫人请留步。大司空醉得不轻，我奉命去给大司空做醒酒汤。主上有令，夫人不能出去。这大司空府里戒备森严，我又能逃到哪儿去？这是大司空的腰牌，你们可要看清楚了。可是，可是什么？大司空现在很难受，要是他出了意外，谁来担当？再说了，这腰牌还能是假的吗？腰牌是真的，夫人要去哪儿？夫人哪里也不去。你有骗我？骗？谁不是在骗？不过你骗我，我骗你而已。难道你会真的关心我？你不是已经有婉儿了吗？你就不能放过我吗？放过你？就算我放过你，你不还是照样要回到我的身边吗？夫人，还是让我费些心神亲自来照管你吧。你放开我！放开？我今夜会一直陪着你，若不然，别人怎会知道你贤淑大方，你我伉俪情深呢？夫人的意思是，宁为玉碎，不为瓦全。哎，夫人，砸花盆吗？这个哑谜为夫就理解不了了。好，砸花盆有失风雅，你能守，我倒要看看你能守多久。